Reaksi orang Cina makan nasi goreng Indonesia. 哦，等会儿啊，手有点不好使。好。怎么样？哇，真的啊，就半生不熟的蛋啊，拌的可好吃，然后咬一口啊，里面那个鸡肉还特别大块，咬的很过瘾。好吃不好吃？太香，香啊！太香，真的。还有没有吗？